嗨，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跟大家聊一个比较感兴趣的话题啊。我们有一个付费的会员，他把这个数据大包发给我了。我说一下这个付费会员是怎么回事啊？是在2018年的时候啊，我们当时逐渐的在网络上名气越来越大了，有一部分用户就找到我们，他说：“岳哥，呼吸机匠人，我觉得你很专业。”怎么能够得到你的服务呢？白嫖也不好意思。后来我们就弄了这个付费社群跟付费咨询，这两个是相关联的。付费社群是什么意思呢？因为我和你没有完全建立合作关系啊，你上来就问我问题，也占用我的时间和精力了。另外，你买了呼吸机，其实你呼吸机的金额里面是包含有服务和咨询的费用的，有什么问题就找你的商家，没毛病。结果你有问题你找我，那我不就成冤大头了吗？然后你的商家他把中国人骗一遍，财务也自由了所以说一般来说，如果说你想找我很想深入的聊一聊，建议是付费咨询比较好，或者就干脆成为我们的会员，以后大家就是合作关系啦。这付费社群其实就是为了建立一个大家合作的桥梁，从此以后你是我的用户，你是我的上帝，就是这么个目的。2018年开始搞到现在有7年了，2个微信交流群都快满了说明还是有很多人还是希望得到很好的服务和支持的这个是旁外话。我们继续说就这个用户他把数据发给我之后，我马上打开官方的软件，我给他看了一眼。这个机器是一个 S9 的 Escape Auto， 一个单水平全自动，很遗憾是一个阉割版。什么叫阉割版呢？它的数据我只能看到总结，但是看不到详细的大家瑞思迈的机器嘛，那详细数据就可以看到很详细的图表，漏气量暂停了，种种详细数据吧。这个机器是个阉割版，我就看到一个总结，但是发现几个问题第一，这个 AHI 值特别高，甚至都达到30是什么概念？就是重度了。但是比较好的是什么呢？没有暂停。因为我们要知道AHI 这3个字母实际上是由 AI 和 HI 共同组成的。AI 叫做暂停指数，暂停指数又分为3个：阻塞性暂停、中枢性暂停、混合性暂停。还好没有暂停事件，至少从官方的定义里面看，带呼吸机是没有暂停了。然后就剩下 HI 了，叫做低通气指数。这个数字我感觉特别高这个数字呢，有几种原因构成的。为什么呢？一个呢是气道还是没有完全打开来，气流变小了，倒不是暂停。什么原因呢？比较复杂，我查了很多资料包括大数据方面的。他提到的就是说鼻子不好咽部这边不好还有就是你是仰着睡的，你是仰过来睡的，不要平躺的，导致这个低通气的事件多了。因为我问到他这个面罩使用情况，他告诉我面罩是用的瑞思迈的 FX 面罩。这个面罩呢，我们卖了很多，最早的批次质量是好的，后面的批次它这个质量就有点下滑了。那这个地方我提一点叫做隐性故障。什么叫做隐性故障？就是这个面罩看上去是好的，实际上它是坏的。因为你有时候外表看不出来的，
你以为是好的，结果继续用，但是晚上压力增大的时候，这个排气孔这个地方开裂了。只有压力增大的时候，排气孔会被吹开。那刚戴上的时候没感觉，这就叫做隐性故障。这个一定要注意啊！如果说你感觉自己戴了呼吸机之后，这个指标还高了，首先第一个就是排除是不是面罩坏了，然后再看机器的参数。后来我就给他那个建议，我说第一，你回去检查面罩有没有破裂，要手轻轻的捅一下那个排气孔，如果轻轻一捅，它就开了，不用说这个面罩有问题。然后再看看参数，我建议他调整一下，看看能不能把这个 AH 再降得低一点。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个事情啊，就是一个是面罩的情况，另外一个一定要注意这个指标的问题，到底是哪里高了，高在哪里。好了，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点赞、关注加收藏，谢谢。